棒球是咱的国球，唔那大人介意，真侪囡仔嘛真介意。南投3级这个棒球比赛，全台湾学校这个棒球的精英拢到南投去交流。比赛过程真紧张，参加的学生嘛拢真欢喜。 经过七局大战，由家己的东石高中摕到这摆比赛冠军。当初我们球队就是很努力去练习，因为去调整，然后前1个礼拜，然后我们大家都可能都生病了，打到后面大家就是坚持下去，都没有放弃。这摆拢总邀请中部8个球队来到南投比赛，虽望南投的中兴高中摕到第2名，不过就这摆比赛，和球员拢会当互相交流，卖当栽培出可济高讲球的人才。我们一直在推展我们的3级棒球，能够让我们的孩子以后也能够当我们的国家队进入到这个国际舞台。要栽培运动选手不是真简单的代志，所以就这摆比赛会当互较侪人来熟悉基层的运动选手，会会当有较好的所在来发挥因的实力。 嗨，我是庄宇杰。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